没有，他讲说不信黑暗战胜光明啊。那我这样，我只讲一句话，不挺韩就代表黑暗，不代表黑暗啊。那你挺韩的话，也不是光明啊。对不对？这个很明显嘛。他现在用2分法的逻辑，那我就告诉你，没有绝对的。而且你有没有看到李嘉芬最近？过去李嘉芬出来，他是气质高雅的，现在的李嘉芬出来是气急败坏的。这说明了什么？韩国瑜的选情不行嘛。对不对？你的选情就已经差了。从李嘉芬做这件事情的话，你就看得出来嘛。那你说傅昆萁讲那个话，傅昆萁，我也不知道他是因为。忘了台湾现在不知道在里面太寂寞了。对啊，不是的，而且觉得他跟社会上是不是脱节？傅昆萁现在到底是不是要选立委？没有啊，我不知道的，应该是还没吧。他本来要代表国民党出来选高雄的立委，但是现在可能还卡住了。所以我说他还在讲莫忘世人苦人多，就像那个韩粉讲的，他说。韩国瑜有蒋经国的影子对，我就想说，蒋经国是我最尊敬的政治人物之一呢。一那也是在那讲，对不对？他有蒋经国的影子，可是他没有蒋经国的样子啊，也没有蒋经国的脑子啊，对，这才是重点嘛，对不对？怎么可以用这样来讲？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实在是侮辱蒋经国。我讲实在话，那你说这个25%的时间，这其实我1个多月前就讲了，跳船潮也是我第一个讲的啊，对不对？那时候讲说30%啦，30%是一个沙卡都的一个基本嘛。你掉下来之后就是看25嘛，25再过的话，就是你连沙卡都的机会都没有了。所以那个时候大家当然跳船了，没被对立戏对不对？那我在那个想起来有一个那个以前你看1912年有一个铁达尼号的嘛，大家都还记不记得？哇，那个时候铁达尼号打造起来，那个是什么？全世界永不沉没的梦幻之船所以国民党那个时候1124之后，那个韩国瑜说 Yes I do 的时候，也是打造一个永不沉没的梦幻之船就是这是国民党的梦幻人选对不对？所以他们那时候铁达尼号开出去的时候，遇到伏兵，他也就是好像说你黑他没有关系。所以以前讲说不在乎你这些票，他觉得这些伏兵算什么？我铁达尼这么大一艘船，对不对？怎么会沉？对呀，而且撞到冰山的时候，他们都觉得说没顶啦。所以你看他哪知道，那冰山是只有一角而已，下面多大，海里面有多大？所以反韩的势力，你看凸起来，你以为只有那一小块，下面的一大堆，所以他们那个时候都没有预计到这个东西所以铁达尼号，你看2000首航之后，2200多个人，死了1500多个对，而且更夸张的是，铁达尼号那个时候他沉船的时候，先跑的是谁？先跑的是船员对不对？这些虽然是雇佣的一些船员，他有经验他知道这船不行啦，对，就先跳嘛。到最后你看逃生的时候，他们还分头等、1等、2等舱所以那个3等舱的人全部都最后一个才能上船，很多被淹死是住在第3等的。所以就常常讲说，这么跳准25%跌破之后，真的就是跳船潮那跳船之后谁先跳？就是在这边推动选举的嘛，操盘选举的，他看的情势不对，他可以接收到最新的消息嘛，一头先造嘛。接下来头等舱就是国民党的那些大佬权贵啦、中常委那些对不对？所以只有剩下最后沉船的一起下去的是谁？就是那些拱拱的韩粉对不对？从以前我们就一直在讲说，这个看情势，你也知道韩国这个局势，我好几个月前讲，这个局势看下去的话，你不可能会赢嘛，对不对？那我是不是算先知我不敢这样讲可是我说实在话，这个25%。这个25%跌破之后，说实在话，真的跳船潮一定会出现那我觉得说其实像韩国瑜你一直在讲说朱立伦这个事情我跟你讲，朱立伦现在跟侯友宜2个人是桥归桥，路归路了，对不对？以前他有提携拉拔之恩，对不对？对。可是政治要走出自己的路你朱立伦为什么会之前会民调一直起不来？就是你走不出自己的路嘛，我一直在强调这一点嘛。对不对？所以到现在你被人家这样耍，人家叫你回来韩朱配你真正刚好可能该配，我就讲我分析过好多遍了。今天头壳坏掉，洞再大也不可能回去跟韩国瑜配嘛。你跟他配的话，你是把你的政治生命一起埋葬。